好，现在呢，我们开始第四期的教主技术进化论。那么讲什么呢？讲 S 轴免费证书申请。那么其实我以前的进化论都有预告，这一期没有预告。那原因是什么呢？因为本周吧，应该今天周六了，前五天呢，我一直在讲这个 Firepower 2019。然后在这个课的讲课的过程中呢，我至少给自己挖了三个坑。那所以说呢，那我要用进化论一个一个的填，那么分别是哪三个坑呢？今天先把这个免费证书的事儿给忙完。第一个，这是讲什么啊？就是说，我是讲网络安全的。那么比如说我们拨号 SVPN， 在拨 SVPN 的时候，那个证书页面总是报错。那以前呢，解决不了。啊，以前不是解决不了，就是以前我应该几年前我也研究过，那申请一个公网不报错的证书，差不多四年多前，公网不报错的证书是很贵的，我也不可能说啊，为了讲一个课花几千块钱一年，我去干这个活儿，对吧？好，以前呢也没有，也没有为学员提供 VPN 服务，那我自己播，我觉得也没有什么必要花几千块钱买一年的这么一个服务，但是这段时间呢有两个原因，一个是呢我要为学员提供这个 VPN 服务，那么学员拨我的 VPN 了，我错不讲究，你看以前我老骂这个铁道部，对吧？那现在那是不是应该别人该骂我了呢？那所以说我觉得我证书呢这个报错确实是不大讲究。然后呢我内部呢也自己开发了一个内部的这个办公系统，我自己做的，用 Python 做的，那么也是一个网页，也是做了 HTTPS， 也是天天报错，也是报错的话会让我一些那些使用的那些人，比如说学员或者一些商务，他们不知所措，因为报错的话他们不知道怎么继续啊，所以呢就亟待需要解决一个证书问题啊，这是因为我提供了服务报错，所以说确实需要解决。还有一个呢，现在确实也有免费的这个证书可以用了。像以前真的四年多前，我见过最便宜的就几千到几千块钱一年，我实在是觉得没有什么必要。现在呢，也确实是要提供服务啊，然后呢，确实也有免费的。那所以说呢，我就做一个吧，啊，做一个怎么申请免费证书，而且怎么解决我的两个问题啊，进化论基本上都是解决我现在的问题，然后给你们做进化论。一个就是我的 VPN 啊 ，ASAS VPN 那个加载一个这个不报错的免费的证书，还有一个呢就是我的 Nginx， 我用 Nginx 做一个网站，其实我Django就是用 Nginx 做的服务器，那么怎么来解决，怎么来写 HTTPS？OK。Okay。这是一个坑，那么这周讲还有两个坑呢，一个就是那个 Firepower 的独立网管。那么一般来说，我上课你看到我以前听过 Firepower 的课的话，那都用 FMC 来网管。那么其实现在呢，有一个 FTD 的，就是本地网管，就跟传统防火墙一样，配个 IP 地址直接上去网管 HTTPS 的。虽然说呢，那个特别不推荐啊，因为如果听过我的 Firepower 的课的话，我会说，那么斯科特 Firepower 的精华就在这 FMC。啊，那是它真正的精华所在。如果说你不要 FMC， 就独立网管 Firepower， 我觉得它的优势相对于其他防火墙就没有优势了。它能够挤进，在2018年挤进这个防火墙的领导者象限，其实真的是要归功于 FMC 的强大功能。如果说你不要它，你就独立网管，我觉得它可能连 challenger 挑战者都不一定会有。啊，当然呢，很多人说，那我就不爱用 FMC， 我用不惯，那我就想用传统防火墙那么网管，所以这个东西独立网管呢，我应该。早一期，反正就这几期吧，我尽快把这个坑给填了啊！我要给他讲了。还有一个呢，就在讲 Firepower 的这个 NGIPS 的时候，涉及到了 span， span 呢，应该说呢，我不知道陆玉娇老师讲不讲。以前安全是讲的，以前因为我安全 IPS 是一门比较大的课，是一门五天的大课，现在呢 IPS 呢已经变成一天的课了啊，所以说呢就没有时间去把 span 细致的再讲一遍，所以说呢我需要再开一期进化论，讲一下 span， 讲一下 local span、 r span 和 er span 啊，然后呢给大家讲讲。我估计现在陆交换老师很难去讲这个东西，因为陆交换现在都是虚拟化的，就是模拟器的，模拟器现在做 span 我相信应该是不可以的，安全这一块呢有很多真机，那我会把真机给捋一捋，然后呢给搭个环境来把 span 讲一讲啊，所以呢连续给自己挖了三个坑啊，所以呢我一直都纠结，我说我本周讲什么，最终我纠结了一下，还是讲免费证书吧，先把这个免费证书弄完，因为这个事儿忙完了，就是我已经把我们公司内部的证书和这个 VPN 的证书都解决了，那都解决了顺带就给他讲了啊，其他还要准备一下，这个基本上就是现成。
词的。好，这个 PPT 呢是我徒弟强龙给我做的啊，我每次现在如果是他们做的话，我要给他们讲一下啊，我给大家说一下这个 PPT 他给我做的，环境也是他给我准备的。 OK， 好，下面呢我们来介绍一下证书的类型。回想一下我们的课吧，我们还是稍微扯一点相应的这些理论吧。啊，我们来扯一下相应的理论啊。首先我们要聊证书为什么会报错，证书为什么会报错啊，我给你举三点。一般来说呢，证书报错无非是主要是三个原因啊，不是完全啊，就是主要是三个原因。一个是最重要的，今天要解决的，不受信任的颁发机构啊，还有时间啊，还有主机名不匹配，这个三个是比较经典的。因为如果说，当然现在大家用 IE 的人比较少了，正常 IE 的话， IE 浏览器来访问网站的话，它如果说有问题了报错，它就会告诉你，那么到底是这三个当中是哪个错了啊，基本上它会给你显示大概是哪个错了。我来分别来介绍一下证书为什么会报错，当你访问某个会报错。哎，我们来给看一下啊，现在呢我这是一个实验环境，其实不是一个真实的环境啊。那么我有两个亟待需要解决的，一个是我的 VPN 啊，一个是我的一个网站。当然这个网站呢是没有起 HTTPS， 就是现在根本就没有起，连证书都没有啊，它是 HTTP 的。好，这个呢就是我的 VPN 啊，这是我的内部的实验环境啊。你看这个证书是明显报错的， OK， 证书无效。好，你看这明显就是证书无效，它不在受信任的跟证书颁发机构的这个里面， OK， 所以它的报错呢明显是触犯了第一个条件， OK。 那什么叫做，为什么我们访问淘宝，为什么访问京东，为什么访问了一些很多的 HTTPS， 现在基本上绝大部分网站都是 HTTPS 了，如果不是 HTTPS 的话，我也不知道是多少年前的网站了啊，现在基本上都是这个 HTTPS 的。为什么我们访问它不报错呢？好，我给你展示一下，比如说我们访问一下，这个好像这个没有啊，比如说这个吧，一会儿我们要腾讯云啊，我们百度吧，看一下啊，为什么你不报错？为什么它证书是有效的呢？因为它是受信任跟证书颁发机构所颁发的，那么这张证书一定在你的受信任跟证书颁发机构里面，有意思吗？啊，为什么不报错？就是因为这个是受信任跟证书颁发机构给百度发的证书，那么它在你的受信任的跟证书颁发机构里面。那有些人说，那我怎么能查我的受信任跟证书颁发机构呢？看一下啊，默认你的系统安装的时候就会帮你做这个受信任的跟证书颁发机构。哎，就在这儿。这就是微软系统当它安装的时候给你加载的受信任的跟证书颁发机构。你看一下这个明显的是在这个里面的，可以理解吧？好，所以说第一个，你要让你的证书不报错，能够直接让客户一打开就能够看到你的页面，第一个要解决的，也是主要要解决的，就是受信任的跟证书颁发机构，这是一个事儿。OK， 好，第二个呢就是时间，就是我们来看一下，比如说刚才的这个百度的证书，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有效期，有效期从这个到这个，比如说呢，今天我们是2019年的3月2号，很明显在有效期以内，在这里有效，你把你的证书拿给我，那么我的时间在你的这个有效期范围以内，那么你的证书就算是有效的。所以呢，这是第二个。第三个叫主机名不匹配。什么叫主机名不匹配呢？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访问的是 www.baidu.com， OK， 你可以看一下啊，它是为百度发的这么一个证书，很明显这算是匹配的， OK， 这是一个大域名嘛，啊，前面是可以实现通配服的，就是前面是什么不重要，反而你是百度点 com 的就没问题。比如说你访问淘宝，但是给了这么一张证书，那很明显就不匹配了，对吧？这个证书里面是百度点 com， 你为什么是淘宝点 com 呢？那这叫主机名不匹配。那么这是
第三个，有可能会有第四个。那么有时候你在做一些微偏拨号的时候，那比如说思科的 AnyConnect， 有时候会有这个报错，就是用途不匹配。有时候会有，有些校验的比较严格的可能会有这个问题，因为呢证书是有用途的，比如说有些是个人证书啊，有些是 web 服务器证书啊，等等等等，有用途，就跟那个驾照有 A 本 C 本 B 本一样啊，就说它会有用途。那么如果说呢比如说你拨一个 VPN， 那么按理说呢那个你拨 SSVPN 的话，那么这个服务器呢应该给你一个 Web 服务器的证书，但是它居然给你了一个个人证书，很明显这叫用途不匹配，那么这个呢也会被拒啊。 AnyConnect 有时候就会拒这个东西，所以有时候我还能见到这个，其他的我就没有什么印象了，基本上主要满足前仨就没有什么特别大的问题。OK， 好，今天呢就解决一下，后面两个呢基本上都好解决，主要是受信任的跟证书颁发机构。啊，我们可以看一下，这就是一些知名的互联网上的受信任的跟证书颁发机构。我真的觉得他们这个生意真的是一本万利啊，一个一年收好几千，有些收好几万的，这个几乎没有什么成本啊，只要他弄在这儿，然后给你发证书就完了，这个几乎没有成本，完全是一本万利。这个生意我觉得比贩毒都还靠谱。啊，我说这句话不要被封掉啊。好，那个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时候呢，我们就来说一下，解决这个问题。好，下面我们来说怎么解决这个问题。怎么解决呢？其实有主要是有三种办法啊，我来解释一下，有怎么来解决这个受信任的问题。有第一个呢，就是自签名，当然这是最不靠谱了啊。自签名证书，这是第一个，这是应该说上是最不靠谱的，就是你的 ASA 产生一个自签名证书，那么好，那客户连他一定会报错。有人说他报错怎么解决？好，你可以要求每一个客户都把你的这张自签名证书放到他的受信任跟证书颁发机构里面，那么就没问题了。啊，当然这特别不靠谱，你需要首先客户没有办法校验你的自签名，然后客户也很难做这个操作，就是说他想做可能都做不了，就是怎么能够放到受信任的跟证书颁发机构里面。虽然说这可能算一个方案，但是绝对是最不靠谱的方案。好，然后呢还有一个呢，就是企业级证书，就是说呢你做一个企业级服务器，比如说像微软，你做一个证书服务器，然后呢你给你所有的企业级客户发这个跟证书啊，然后呢用企业级证书服务器呢为 ASA 或你们内部的服务器发证书，那这个时候你们企业的客户来访问你们企业的 VPN 和企业的网站的时候就不报错了啊，在企业范围内用它也是没有什么问题的。好，最靠谱呢就是互联网的 PKI。互联网的 PKI颁发机构啊，就是刚才那几个受信任跟证书颁发机构里面的，有几个是专门做互联网 PKI 业务的。我比较了解的，这个公司是专门做互联网生意的，互联网 PKI 的生意的。我了解的，其他待会不太，有些可能不太熟悉啊。这个我了解，他是做互联网 PKI 生意的。赛门铁克也是在做互联网 PKI 生意 ，Versan 是我最开始了解的，啊，做互联网 PKI 的这么一个生意，就是说他们可以帮你发，因为他你看都在受信任跟证书颁发机构里面，那么你可以找他们去申请证书，当然了，价格可能就彼此就不一样了啊，国外这些老牌机构一般都比较贵。OK， 好，所以说呢，这是三种解决方案，当然最靠谱最靠谱呢，那肯定是这个，那么。这个是完全不要钱，这个是企业内部需要一些工作量，也基本上也算不要钱，那么这个就是要钱的。 OK， 那怎么解决我也给你说了。好，那下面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时候呢你就需要找那些知名的那些机构来去申请。以前我四年前那就一定要到那几个比较有名的那些公司上去申请，现在呢最近随着时代的发展啊，然后呢中国也有很多的云，然后中国而且现在基本上每个网站都是 HTTPS 的，
所以呢，证书的需求就比较大，其实这个生意现在真的很大了啊。好，然后呢，中国的腾讯呐、这个阿里云呐、现在他们都算二级代理啊，应该真的都算二级代理，就是说，他们是二级代理商啊。本来一会儿我们看一下，应该我们都是在。一会儿我申请了免费的，好像是在这个下边的吧，我记得，就是相当于他们给腾讯和阿里发了一个二级代理啊，腾讯阿里呢就是二级代理证书服务器，然后呢他们呢就往下卖证书，啊，基本上就是这么一个二级代理的情况，所以呢现在呢不用找他们去一级代理去要证书了，他们肯定是比较贵的。那么你可以找这种中国的二级代理商，比如说我了解的腾讯呐、腾讯云、阿里云应该都在做这个生意。那好，我们今天呢讲的是腾讯云啊，当然我并不是想给他打广告，因为我徒弟呢研究了一下，说腾讯云呢它比较便宜一些啊，所以说我们就拿它来做一个例子。好，如果说腾讯认为我在给他打广告的话，最好给我点广告费啊。好，下面呢我们就来介绍一下这个证书的分类。同样的，那么证书呢也有一个所谓的这个 level。啊，我们一会儿申请的这个它有免费的，一会儿我们申请的是免费的，不给钱的啊。它有这种面向个人的这种免费的证书，那么还有呢企业级证书，还有这种增强型这种企业级的证书。我来给你解释一下啊，一会儿呢我用的就是这种免费级的，个人就可以申请，你只要去证明，那么这个域名就是这个网站这个域名你是被你控制的啊，确实是你的，你要证明这个东西就 OK， 我就可以发证书，就是你要证明这个域是你管的 OK。 那好，一会儿我们看一下你怎么能够证明这个域是你管的呢，那有一个重要的条件，就是你能够去添加这个域的 DNS 映射啊， DNS 的一些条目，既然你都能够对你这个域的 DNS 进行操作，那我就能证明这个网站是你管的，那好，那就算认证通过，那就给你发证书 OK 啊。这个认证级别特别的低，就只要能证明啊这个域是你管的啊，你能去添加一些 DNS 的映射，那好，我就认你没问题，那我就给你发证书啊。所以呢这个是档次比较低的啊，当然呢这个你申请的时候也可以不用钱。还有一个呢，第二个 level 就是企业型啊，你要提交你的啊，你的企业的各种各样的信息啊，这个有一个比较严格的审核啊，然后才给你发，这个肯定是要钱的啊。第三个叫增强型啊，增强型有个什么样的牛逼的效果呢？比如说啊，我们用这个 QQ 浏览器，比如说我们看看啊，比如说我们再来一个淘宝，你可以看一下啊。这种增强型的证书呢就可以在前面显示你们的企业信息，看到了吗，就能显示你的企业信息，但是像我们这样的就显示不了啊，你看也是 HTTPS 不报错，但是就不显示，对吧，那收了保护费的那肯定就会给你显示，你看这就会给你显示，就说呢这叫做增强型。那么如果说你们公司讲究的话，就应该申请这种增强型证书，你看啊，就能够很好的，哎，是绿的，而且会显示这个企业的名字。OK， 哇，知道创宇还做这个这种生意呢。OK， 好啊，这个你看我们这种虽然说不报错，但是就没有这个牛逼了，对吧？感觉这个很酷炫啊，感觉这个很靠谱，对吧？像我们这种呢，虽然说不报错，但是它就没有任何信息了，只是不报错而已。所以呢，证书也分为几个档次，那么这个钱呢，它肯定也是不一样的。OK， 你交了保护费，那交了那肯定别人会给你展示牛逼闪闪的这种效果。OK， 所以呢，这个跟钱也有关系。那有几个档次，那么我们个人呢，你不太讲究，只是为了解决不报错的话啊，就是这种最简单的域名型，你要证明这个域名是你的就可以了啊，而且也是不用给钱的。好，下面呢我们可以简单的了解一下价格，你们自己看看吧，这是腾讯的生意，我简单给他看，给你们展示一下啊。这些都是收费的啊，这些都是收费的。你看萨门铁克这些就比较黑了啊，这些比较有名的感觉价格就会比较黑一些。啊，你看最贵的这个企业型的然后这个居然要4万块钱一年。当然了，对于牛逼企业而言几万块钱这就很简单了。好，然后呢这个呢会比较便宜一些，你看它企业级的才2000块钱一年。好，当然呢这种个人型的，你看通配服的啊，通配服的就是说QY 躺脸抗啊，我给你了，你前面随便玩
啊，就是3 W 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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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都可以。然后呢，个人形态的这种证书呢，就是说你必须要申请3 W 点 QA 点 com， 然后什么什么什么点 QA 点 com。OK， 而且有一个个数限制，只能有限制，你一共能够申请多少个？你免费的嘛，对吧？你收钱的呢，那就可以通费服务，那随便你前面随便折腾我也不管。那么你免费的呢，就是说那前面你要一个一个申请啊，然后呢，你的这个个数也有限制啊，这些都是收费的，当然也有免费的。OK， 好，那这个时候如果说你要去，你怎么申请免费的啊？我给你简单介绍一下，比如说你立即购买，你就可以免费行啊，然后呢，你就可以去快速申请。好啊，这个时候呢，当然你需要登录啊，登录很讨厌，就是需要让你一定要刷微信，那腾讯云那个一定要刷微信，我想绕我都不行。好，然后紧接着呢，你先要登录啊，你刷个微信其实就可以进去了啊，然后呢，你就开始填，比如说啊，你们公司的这个域名是什么？随便填一个啊，域名是什么啊？然后呢，申请的邮箱是什么啊？然后呢，比如说你就证书备注名前移堂测试，好，私钥呢，你就随便写一个，好，然后呢，你就可以下一步。好，请注意啊，这个时候下一步之后呢，你看到这个部分叫手动 DNS 验证，手动 DNS 验证。好，当然呢，它需要实名认证了，我就不做这什么实名认证了，你们要做的话就自己去做实名认证。实名认证完毕之后呢，好，我给你解释一下后面的 DNS 验证是怎么回事。它要让你完成一个任务啊，请注意啊，这个扫了码进去了，然后你就填这些东西，当然呢你要做实名验证。实名验证之后呢，他就会要求你说啊，我们也可以看一下啊，他就要求你说，那好，你要为 qytang.com 添加一个域名，对吧？啊，比如说你要添加一个 qytsystem.qytang.com 啊，这么一个域名，对吧？那好，你证明一下 qytang.com 这个域名你是可以控制的。啊，怎么能够证明 qytang.com 你是可以控制的呢？那好，你就必须到你的 qytang.com 里面去添加一个 txt 的记录。OK， 记录的名字是这个，它的值是这个。OK， 啊，你给我添加了之后，然后呢，你点校验，然后呢，这个腾讯云呢就会去解析，那么就会去做一个解析，做 txt 的解析，然后解析它，然后看看的值是不是后面这个值。如果说对了，那么就表示你牛逼，那这个域名是你的，那么我已经校验通过了，我给你发证书，就这么简单。OK， 所以说呢，比如说，哎，这就是我就到了我的这个DNS 的控制的这个页面，然后呢，我就老老实实的照着他的要求啊，因为 qytang.com 是我控制的嘛，对吧？我自然是可以去添加子域名，然后呢，我就去添加这个 txt 类型的啊，然后呢，记录的你看啊，我就添加这个 txt 类型的，然后子域名呢是前面这个玩意儿，然后后面这个值呢就是他说的这个东西，我就照着给他贴进去 ，OK 就搞定了。再说一遍啊。你申请你的域名、你的邮箱、你的名字、你的私钥，然后你下一步，然后做了这个实名认证之后，他就会说，那好，证明一下你自己，那这个域是你控制的，好，你就在你的这个 qytang.com 上面给我做一个 txt 的，然后这么一个主机记录，然后他映射这么一个值啊，然后呢，你就到你的这个 DNS 的管理界面，然后你就添加了这么两个啊子域名，然后后面这个值。TST 的 OK， 好，你把它按照它的要求给做好，然后呢，你就可以去在这儿腾讯云这边点校验，然后他又去解析，然后呢，哎，发现解析成功啊，你牛逼，这个域名确实是你管的，那好，我就可以给你发证书了，基本上就是这么一个效果。 OK， 那么下载下来的证书是什么样的呢？好，今天我们开始做实验了啊，这个证书呢就会长这样。好，等会儿啊，我把这个给加载一下。好，我们继续啊，我这个把它加载进来了。大概呢就是这么一个情况啊，当然呢，我为我们公司呢申请了好多个。
好得过这么一个域名。所以说这个时候呢，我们今天要用两个，一个是它做我的证书的，一个是这个是为那个 Nginx 的，就是不是两个吗？这就是这个 SVPN 的用的就是要 qytsystem.qytown.com 然后呢就是为这个 Nginx 用的你看它还是，比如说我们看一下第一个，我们要这是解压缩之后这个效果这是我的密钥解压缩之后这就相当于你申请的这个域名，然后呢腾讯云给你的原始文件，请注意原始文件就这样的你会发现其实它还是挺讲究的，基本上把所有的知名的这些 web 服务器都给你考虑到了 OK 你比如说 IIS 微软的就是这个 PFX 然后比如说我的 Nginx，那其实我就要这两个文件，其实这还是比较体贴比较周到的，就是基本上把你能够想得到的主要的这些服务器都给你考虑到了，一会儿 ASA 呢咱们用微软的 PFX 就可以了 OK 好，也就是说呢你在得到了之后，那你看它验证通过，然后呢你就可以下载，下载了之后呢到里面呢就有这些文件然后呢你就选择适当的类型的服务器去加载相应的文件就可以了。好，下面呢我们来介绍一下 ASA，我们 ASA 我给解释一下 ASA 你就用这个 IIS 的这个 PFX 这个文件就可以了 OK 然后呢阿帕奇的 Nginx 就用这个里面的这个简直特别简单好，这个呢基本上 VPN 我是给做完了的我就只是介绍一下这个证书怎么加载。好，你只需要到配置，到远程 VPN， 到这个 SSO VPN 不应该这儿是证书管理，然后个人证书管理，然后添加证书然后呢起一个讲究点名字 SSO VPN， 这是 Trust Point 的名字然后呢这儿就开始浏览证书。我叫 QIT System 然后 IIS， 然后这个文件，好，密码呢就是官方给你的那个文件里面的，就是这个打开就是密码，当然我不能给你打开，我得看一下我的密码，这个密码还挺复杂，我照着输一下好，这样的话我的证书就被加载进去了。OK， 加载进去之后呢，你怎么使用呢？你在Connection Profile 里面，你设备证书，你就可以选择这张证书，你就可以确定，然后你就可以应用。这就配完了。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在这个 ASA 里面有什么样的变化Show Run Crypto。Trust Point， 应该就是这个 Trust Point， OK， 然后证书是会有的，看这就是我们这，你看这就是这个我们使用这张证书 OK， 然后 Trust Point。Show Run Crypto CA Trust Point SSO VPN， 那你看帮你创建了，然后呢 Show Run SSO 也已经用了这张证书我的 VPN 播入点是 inside 不是 outside， 你可以看一下 Web VPN Enable inside OK， 好，这就这么简单这儿使用证书，然后呢这儿加载证书就是要加载那个 PFX 的那个文件。好，这个时候呢下面你重新再连一遍你看就已经不报错了，证书就已经不报错了 OK，
好，这个 ASA 的证书就这么解决了。下面呢，我们来解决一下 Nginx， 为什么呢？这两个为什么要解决这两个呢？因为这是我们公司给学员提供的 VPN 要解决，还有 Nginx 呢，就是我的内部系统是通过 Django 写的，前端是 Nginx， 所以这两个东西呢也需要去处理一下。好，这个呢怎么处理呢？我们来看一下啊，你需要连接到那个服务器，比如说应该是 3w.qytang.com。我们到 etc nginx， nginx 的配置里面，首先你可以看到这是 HTTP 的部分是被激活了的，下面 HTTPS 默认是，我请注意这个 nginx.config 我什么都没有动，完全是系统默认的。好，你可以看一下它的这个 HTTPS 部分呢是被注释掉的，那这个时候呢你就把它给取消掉，把注释取消。很简单啊，把这个注释取消掉。好，然后下面呢你可以看一下它的证书需要放到这个位置，需要放到这个这两个文件，放到这个 pkNginx， 私钥呢要放到这个 private 下面去。好，那这个就比较简单了，下面呢我们来看一下它需要放到 etc 的 pki 下面的 nginx 是没有，那好，你新建一个叫 nginx。好，然后呢它好像还要搞一个叫 private放私钥的，应该是这个名字吧，我们 private。 好，这个时候呢你就可以把官方给你的这个，我现在是他了，应该是 3w 我需要给他解压一下，我需要，对了，这个需要拷出来，是光盘没有办法搞定的，放到桌面。好了，这个 3w.qytang.com.nginx 一看就这两个文件，对吧？这两个文件我直接给它改个名字啊，都叫 server 什么的。这是个证书，这是密钥。你可以看一下它这个确实就要的这两个名字 server 就两个文件啊。然后这个时候呢你就可以把这两个文件拖到里面去， OK， 然后呢把这个私钥放到这个里面来。好，基本上这就满足要求啊。然后这个时候呢你就保存，把它给关了，然后呢你再登录 nginx。首先呢你测一下，这没问题，然后呢你就重启一下服务，好，然后看一下状态， OK， 好，这个时候呢你就可以去试试 HTTPS，OK， 你看这个证书又被解决。OK， 好，建议大家还要做个什么操作呢？因为现在 HTTPS 也激活了 ，HTTP 也是激活了，两个都可以去访问。但是我希望全部用 HTTPS， 所以说呢，我需要做一个重定向啊，就算输这个也要导到 HTTPS 里面去，这个也比较简单。你加这么一句话，我贴一下啊。继续去改它的配置文件，在 HTTP 的这个 server，HTTP 的 server 里面，正好你看这不是个括吗？你就在这个括里面写，好，保存，然后呢，
重启一下。好，重启了之后呢，现在看 HTTP 回车 HTTP， 哎，我看看我是不是写错了，好像写错了，好像写到，看看啊，啊，应该是 3W 啊，我导错了 ，3W 保存，然后重启一下。还是这样吗？哎，怎么还导到这儿来？3w.qytom.com 我保存了，然后我也重启了，然后我把它关掉吧，可能是缓存。哎，怎么还导到这边来？我把缓存清一下，缓存清一下。哎，这就对了啊，缓存清了一下就好了，这就是。你就算输 HTTP， 你不输 HTTP， 因为普通用户没有这个习惯，现在也没有问题，同样给你导到 HTTPS 上去。好了，今天呢就给大家介绍了怎么去在线申请，也讲了一些证书的理论啊。然后呢，我们也把 AIC 的解决，其实这个很大的问题啊。现在很多做 VPN 的基本上证书都报错，这样的话可以解决了。然后你自己建一个网站呢，也可以是 HTTPS 的感觉，瞬间就高大上了。然后呢，你的客户用起来的感觉也很爽了，不再报错了，不再去什么下一步了。OK。好，本周就讲到这儿。下周呢，可能我会挑 span 或者说挑那个独立管理，那个 firepower 独立管理啊，作为下一期的进化论。好，本周就到这儿啊。